个月。有一次我跟他吵架，他动手把我鼻子打流血了，我是真的无法忍受他这种行为。编导跟我说你怀孕了，但是后来孩子又没要。对，因为他就是光猜疑我。那说他等我把我锁屋里头，我发现自己怀孕，他就怀疑那孩子就不是他的，脑子里咱真的不知道在想什么。我怀疑他心里有些不正常，不想现在跟他生活在一起。那你跟他说了不就可以了吗？我要说跟他离开吧，他会自残。就比如说他有时跟我吵完架之后，他会砸自己脑袋，或是求我跪我，还有给我写书。血书啊？啊，对。放自己的血吗？不是，刚才提到把我鼻子打破了吗？哦，他拿你的啊。你真傻，你怎么不走呢？我害怕，您说我要是跟他离开了，他自残，您说到时候还得我负责任。你们俩怎么认识的呀？是在酒吧里头啊。我看到桌上也不知道谁是落一个钱包，哎呀，我就当时一看他身上有联系方式，我就给他打电话，从那开始交往。那个时候你在乎他？对。现在你还在乎他吗？我也说不好，因为我快被他折磨神经了。哎呀，这是一段什么样的爱情呢？这个男孩子又是一个怎样的男人呢？来，我们掌声请出丹丹的男朋友，来，有请。小涛，26岁，来自天津，职业是销售，来，有请。你好，我怎么也不能把你和他讲的那个什么把人关起来一关囚禁半个月，暴力。是这种东西联系在一起，他说的是事实吗？对。为什么呀？因为他在酒吧工作，天天出去喝酒抽烟。你为什么觉得那个孩子不是你的呀？因为每次我回来以后，他就是聊着聊着天，突然就把对话框给关了，就把 QQ 给下了。而且我一有手机进门，他打着电话，突然就把电话挂断了。你换做另外一个人都会去猜疑。不是，那你这样的话，你就跟他分手算了，你关人家干嘛？说实话，我真的挺在乎他的啊。你考虑过他为什么会这样吗？那阵我想过，也许有时他也许为我好。你考虑过为什么会这样吗？也许是我情绪太过于激烈吧。我们的编导倒是在为你考虑，你能把你那受伤的手给我看一下吗？小涛的右手的这两个是假指，之前受过伤，所以说我这人挺自卑的，说实话。按理说现在的医学很发达，很快就接上了。你当时是个什么情况？因为当时是这样的，因为在我进手术室之前，后来在我后边也是来了一个做手术的，是在工地上的事故，他需要做截肢手术，如果手术不及时的话，这是一条人命。我家人都挺善良的，当时大夫说完以后，后来就把我这边就往后缓和了一下，我的毛细血管痉挛了，所以说当时手术没有成功，就觉得心里就是接受不了这事实。如果说你没有这个的话，你还坚持要跟他在一起吗？坚持。你爱他什么？你能告诉我吗？就是一种感觉吧，我就觉得他从酒吧里能拾到我钱包，还会归还给我，让我对他有一种。既然已经对他的人品已经考察过了，为什么还老在这个问题上纠缠呢？就是因为他经常的就是跟他那些朋友出去玩。那你知道我是一个在家待不住的人。你跟他们天天出去，跟你不辞掉工作有区别吗？你是想让他断绝那个朋友圈？那你不能限制我自由吧？两家人知道你们闹成这样吗？知道。当时因为家里不同意我们俩在一起，得知她怀孕了以后，我说服了我父母。等我再回去的时候，他就把孩子做了。
你以为我想那样吗？你现在就是一个凶手，你知道吗？那你为什么要猜疑我呢？说你姨来了是吧？今天小涛，对，家里是反对他们俩是吧？是对这个工作以前不同意，人家不是辞职了吗？因为他以前有这个习惯，抽烟喝酒，有了孩子，自个儿又堕胎。这个男人跟这个女人说，这孩子不是我的，是别的男人的，您觉得您受得了吗？是受不了，可是他这个工作叫人怀疑。我是丹丹的姨，丹丹她的工作决定了她抽烟喝酒，在那种环境当中，但是她并不是一个坏女孩，她在爱情上就是把自己的一切都能牺牲。你作为一个男孩，没有宽容之心，单单剁掉孩子，眼里有没有家长，有没有她的男朋友？好，两位姨冷静一下啊。那接下来我不知道我们那些老师是怎么看的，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于老师，我想问一下小涛，在你这个手术失败这件事情上，你对他的看法是什么？当时就是说，确实挺自卑的嘛，也确实在家里待了很长时间。医生给你耽误了这个治疗的时机，你恨不恨他？恨。你有没有觉得从那个时候以后，你的心态和以前就发生了一个大的变化？有没有？有。有的时候我们身体上会受到一些伤害，身残可能会导致心理上的阴影。那么我大致判断就是说，你后来的这个情绪是原来那个症结没有解开，会不知不觉的会失控的。所以我倒觉得，你不妨呢有机会呢去找心理医生啊，把你的症结去打开。于老师，听您这话的意思，小涛确实需要做一些心理的调整，是吗？的确是这样的，在遇到问题出现冲动，或者对一件事情那个坎儿过不去，叫做阴影的时候，去找心理医生疏导一下，其实也没有什么。小涛，我是跟你说一个，我也不会讲什么过多的道理啊，就是想改变一个女孩，你要先顺从她的脾气去疼她。只要你疼够他，到时候他自然就改变了。不用你费很多心思。李老师今天这个脾气是不是都你疼出来的？真是，我真的，我再告诉你，其实以前因为我们家我是独生女，也惯着，尤其是那谁说我一句，哎呦不干了，噌那火就上来了。然后呢，其实他脾气也不好，你想东北老爷们儿，一看好，你这脾气行，那我不理你，我不搭理你，好。转身走了，干嘛去了？坐地铁去了，从这边坐到那边，再回来，我们俩好了。就是这种方式，你知道吗？小两口肯定要吵架的，不吵架是不可能的。小涛是也在强调说，我为你好，为你好。其实为你好不是用嘴说。其实我当时就像您说，我对他好，确实是他在酒吧上班那段时间，有一天特别冷，我就是去接他。冻得都不能行了，我在外边等他，我怀里给他带着粥，这点他从来他都不。小涛，我跟你说啊，我跟你说，其实你在说这件事的时候呢，我只能说你在叙述一件事情。真正疼一个女孩，你绝对不会记得这些事情。老公，我再插一句，姑娘，我跟你说哈。你这一生当中，你想一想，你碰见几个男孩子，真正给你带着衣服，给你送粥去？真的，反正我给我老公送过衣服，送过粥。你知道那是什么？那是心。我们舞台上不止一次的出现过像小涛这样的男生。这种人往往很多情况之下，对于外界的一种诉求来说，他受到了压力，他会埋藏在心里，他不会发泄出来。往往对于自己挚爱的人，他会无尽的发泄，然后有无尽的痛苦，无尽的祈求，用这种极端的恶性循环的方式来诠释自己矛盾的内心。这个应该像于老师所说的，一定要去做相关的心理咨询。另外一点，说说丹丹的问题。没错，这个365行，行行出状元。这女孩子做销售酒，有的情况也是迫不得已而为之。但说句实在话，作为一个大老爷们，作为一个男人，没有一个男人希望自己的女朋友去做那种事儿。你说一个女朋友抽烟喝酒，3更半夜那么晚回来，不担心的男人那才是不正常。另外还有一点，其实有的时候命运就是这样，很多情况下我们不能选择，你就是爱上了一个这样的男人，
就是有一些残缺的内心，他自己非常的挣扎，非常的矛盾。你以为他想这样吗？他不想。那没办法，你既然爱上了一个心理残缺的男人，你只有帮助他去慢慢的康复。现在折磨的脑子都快疯了。哎，不错，你比普通的人要爱的辛苦，我们可以理解。但问题是，你也有自己的不对的地方。你的性格太过于的执拗，太倔强，你不觉得吗？你这个人是只能软得到你，硬不到你的人，对不对？跟你硬着来是绝对不行的，只能软着来。所以他就拼命的用那种写血书的这种跪地求饶的方式，在你这就能奏效，就能把你拉回来。结果呢，你也烦，他也烦，而是应该适当的包容，而且适当的帮助他去康复自己的内心。那样的话，你们两人才能逐渐的走向轻松。就像涂老师说的，这个舞台上真的不乏执拗之人，有的是男性，有的是女性。我们从现在的节目开始，陆陆续续的会在我们的《爱情保鲜剂》里面做很大的回访，大家会看到那些执拗的人在离开这个节目之后，到底会有一些怎样的表现。小涛，你能说出3个他身上的好吗？他比较细心，心地善良，耿直。好，基于此，那我就问，一个这么有优点的女孩，你又很爱她，对吧？但是她要不接受你，你为什么就不能放手呢？得不到就要毁了她，然后也毁了自己，那个是爱吗？接下来我们又一次的要听听今天家里人的意见，一起进入旁观者。我不知道丹丹的你有什么见解？我觉得我们丹丹今天站在这里压力很大。小涛为了那个追求丹丹，他到家里去敲门呐、闹啊，去求饶啊，使得丹丹的母亲那个血压升高、心律不齐。所以今天我坐在这儿呢，就说也是那个丹丹在为母亲这个方面也有压力的。我明白了。所以他母亲就说表示不赞同他们俩以后继续交往。小涛的大爷有什么想法？我今天是代表小涛的母亲，因为小涛的母亲身体不好，他的母亲吩咐我不赞成。其实双方的家庭都是不赞成，对吧？对。小涛啊，要一起往前走，这个困难可能是要克服哈，更要克服的可能是自己内心的一些东西，对不对？你考虑清楚。好了，接下来就是你们俩自己表白的时间了，让我们一起进入黄金60秒。丹丹，今天我站在这儿就想证明给你看，我是爱你的。不管我做了什么不该做的事情，让你受伤。我向你道歉。你别这样行吗？你起来一下行吗？有事咱起来说行吗？希望你再给我一次机会。你起来说行吗？大爷让我把话说完。不要，我真的在乎你。我可以放弃我的自尊，我什么都不要。哎，咱起来，咱起来说，你让我再想。你别总这样行吗？你先起来，我再想，你让我又给我点时间行吗？我知道你对我的好都依着，但是你这种做法，现在我真我不知道该怎么办，因为你这些行为有时真的让我很害怕。你能给我点时间考虑考虑？来，小涛回来吧。丹丹今天来，其实他最怕的不就是你这个吗？来，我们把灯亮起来吧。来，小涛面对着我，站在舞台上的你，刚才又使用了一次你那种不值钱的下跪的方式，那种手段，这就明明显显的表露出来，其实内心不想重新开始。
你还想用你那套手段来桎梏他？我只是想证明给他看，也想让你那种证明不值钱，你那种证明见证一下而已。你跪了多少次了？我告诉你，你今天唯一的证明就是好好的跟这个丹丹说，我今天选择先离开你，等哪一天我真的康复了，我心胸宽大了，我再回来找你。小涛，你要考虑清楚，下一步你究竟应该怎么去选择。丹丹也是一样的，人生的路需要自己去走。来，请回。